我们继续看第23题，它题目是说f(1) 是10，然后 x 在1到4之间，它的一次微分都大于等于2，所以它每一点的瞬间斜率都会比2还大。那问你是它最小值是多少？因为从1开始往上升，它 f(4) 一定不会太小，这个你可以想一下图形就可以知道。那它这个证明也都是用均值定理。因为存在一个 c， 使得它的一次微分会等于它的平均斜率。它平均斜率是4减3分4减1分之 f(4) 减 f(1) 是10。那因为它任何的斜率在1到4之间的任何瞬间斜率都大于等于2，所以这个大于等于2。所以从画蓝线的这个不等式就可以求出 f(4) 的最小值了。f(4) 大于等于6加10 16。好，那第25题是类似的，只是它的问法就反过来问。他问你是否存在一个函数，那它0这个点的函数值是-1， 2是对应到4，但是它所有的那个瞬间斜率都小于等于2，是否存在这种函数？那答案是不可能的。通常这样问都是不可能的，你就从反面去想。好，就是你利用它给的这两个函数值去代入均值定理。在0到2之间存在一个 c， 使得 f from c 它会等于平均斜率是5/2，所以会存在某个点它的瞬间斜率是5/2，所以这个就不可能对。这个是说每个点的瞬间斜率都比2还小。这个是造成题目矛盾的地方。
那接下来第31题，它给你两个函数，那它首先问说，要你证明它的一次微分，这两个一次微分都相等。那这个应该是就是单纯的计算题，就是在他们的 domain， 这两个函数的 domain 是一样的，都是所有的实数扣掉0，就是分大于0跟小于0。那不管是哪一个区域，它们的微分都相同。第一个是这微分是负 x 平方分之1。那 g prime x 的求法你要分大于0跟小于0，因为它函数两个是不一样的，可是一次微分之后会相同。然后第二部分，它是问，他问说你去观察那个 corollary 7，就是课本这一节的第7个引理，他说可不可以套用这个引理去说 f 减 g 它是一个 constant。那我把那个引理写一下。好，引理7是说两个函数它的一次微分相同的时候，那表示这两个它们之间只差了一个常数。这应该蛮好理解的嘛，因为一次微分常数微掉就变成0了，常数就不见了。好，但是这一题它不能用，为什么？因为它一次微分相同嘛，但是它两个函数是不一样的啊。在大于0的时候两个是一样，小于0两个差1，所以相减并不是一个唯一的 constant。好，那为什么会跟这个产生矛盾？那是因为它的 domain 并不是一个区间，就是因为你的 domain 是负无穷大到0，连级0到无穷大。并不是一个区间。corollary 7他写说是对于所有的 x 在 a、b 开区间，在所有的 x 未知数 x 在某一个区间里面，这件事都对的话，那在这个区间里，他们两个就差一个 constant。所以31题它就只差在就是这边不对，它没有符合 domain 是一个 interval。
好，那35题是一个应用问题。他说有2个人在赛跑，他在同时间出发，因为赛跑嘛，一定是同时间出发。然后他在相同的时间到达终点，也就是这2个人平手。好，那假设时间一开始是0 ，t 等于0，然后 t 到 b 的时候，他们2个一起到达终点。那他要证明说，好，就是这2个人在这途中一定有某个时间点，他们的速度是一样的，这样可以吗？就是赛跑的时候2个人如果平手，那在这中间一定是有可能是一起都，就2个人同时从头到尾都平手，不然就是一前一后一前一后，但是一定在某个时间有2个人的速度是一样的。那这一题下面有一个 hint 嘛，你就由他给的提示去做假设。假如 G of t 跟 H of t 是这2个 A、B 这2个人，他们在时间 t 的位置。可以吗？就是假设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是0，然后这个是100公尺之类的。那时间 t 所带进这2个函数，就可以指出它们时间 t 的时候的位置。然后再令 f of t 是 g of t 减掉 h of t。那现在来看，由这个假设可以知道 G of 0跟 H of 0都是0，时间 t 的时候，时间等于0的时候，这2个一起出发，所以它们的位置相减就是0。那时间等于 b 的时候，一起到达终点，所以位置相减也是0。所以 f of 0等于0，还有 f of b 也会等于0。这样可以吗？那这时候就可以用均值定理。在时间0到 b 之间存在某个时间点 c， 它的一次微分等于0。那这个意思就等于是，它一次微分就是这2个分别微分相减，存在某个 c 时的 g 框 c 减掉 h 框 c 等于0。那也就是 c 这个时间点2个速度相等。